必须要听进这一切，因为你可以逃避，就像心的此刻让你死得很难看。但我得到你就当大美，继续想想你，再重新。我这一次会努力找到所有邪恶证据，爱到你大美，也拜托你会明白。结局就该是这样，我说过的话摊在他面前，待到你。